我嘛多害羞，我很害羞啊。他、啊、可能要看一下歌词。我找歌词给你看。这唔知道歌词，我唔知道。对啊。彩虹里面的人，你们好吗？我好紧张哦。你那快乐吗？我期待的吗？还记得歌唱，记得坐近一点啊，妹妹坐近一点。躲在屋檐的人，你们害怕吗？还记得笑吗？还记得我吗？还记得保持好奇的傻瓜？我去到哪里会不会无所知？去到哪里会不会无所知？车子经过了桥，我记得在那便利店买的酒，可是我不敢一个人喝。车子又经过了山一样，我妄想开着我的烂摩托去转一转，可是我可是我可是我把车卖了，我的心呀，我的心也颤抖，出租出租都给你耶，正好的鲜花，是你的白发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有我在的地方啊，遥远开满的鲜花，是你的白发，别害怕。演唱演唱，有人开满了鲜花，加油，至于你的白发，有人开满，有人开满，有人开满，哦，就今天出道了啦。哈哈哈哈哈！哦，今天出道了，出道了啦！哎，这个二十元很棒哎！阿阿北，谢谢啊！不要上传了啊！不行啊，这么好听，怎么可以不上传？不行，不行！我没有看过二十元，已经快到了，刚好一首歌。赢过911洋葱，赢过顽童了，赢过顽童了哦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谢谢，谢谢。